在这个星球，我们只能爱着脆弱。是我让你走，别回头。有大小 PK 的感觉，大小大情歌对唱一个小情歌，对对对，他的对，但也不是说他的不动人哦，但有时候也有力量，有时候也能够燃烧小宇宙。希望你等一下要就是好好表现。因为这样子，等一下才可以是虽败犹荣。哇！吃锅贴了，有他是说他自己虽败犹荣哦。玉佳，你是来比赛的吗？不好意思，我是来表演的。总在某个时刻，你说，也许不该再漂泊，但在这个星球。每次看玉佳唱歌，都会觉得她真的好可怜哦。而且你很内疚的，我很想捐钱给她，就是这边很适合打捐款专线。唱到我都快要跪下来了。她今天那个感觉，就是有大小 PK 的感觉，大小大情歌对唱一个小情歌。对对对，她的对，但也不是说她的不动人哦。对，但有时候也有力量，有时候也能够燃烧小宇宙哦。嗯，很难说。我们这个同学这边一凡啊。他，我给他三个字，不管你输了，你赢了，你都拥有今天这三个字。是，我等一下写好，你可以把这张纸带回家。哎呦，好不好？要干嘛？裱框起来。塞利啦，塞利三个字啦，好不好？生命力。哦，哎，这个很高的赞美。对，很高的评价。是生命力的。生命力。玉佳的歌艺是没话讲。太会唱。你是被市场低估的一个大联盟投手，哇！你唱得很好，如果很感动，你可惜哦，生不逢时，人时地物，你通通要有嘛。你如果在香港，今天陈奕迅就没有机会了。哎呦，好红啊！对不对？所以两个评价都非常高。